先生当初有参加协调会吗？还是便当会？没有，都没有吗？没有。那今天检察官有没有提出什么意见呢？没有。检察官有问你金流的部分吗？没有，没有。谢谢你，谢谢。没有。李先生当初有参加协调会吗？还是便当会？没有。都没有吗？没有。那今天检察官有没有提出什么意见呢？没有。检察官有问你金流的部分吗？没有。谢谢你。他当初是提赞成是反对的意见。我不是委员。谢谢。有问便当会的事情？没有。谢谢。主要是精油啊？没事。谢谢你。他今天从早问到中午，还问蛮久的。没有。是要厘清一些精油的部分。谢谢。哎呦，小心！不好意思。好吧，没有事。谢谢你。当初针对那个分润的事情，要不要谈一下？那时候有五亿的分润，谢谢。就是在已经鼎越飙到那个进化成土地之后，谢谢你啊，不好意思。今天是第一次被找过来，谢谢你，不好意思。好，可以了。谢谢。他今天从早问到中午，还问蛮久的，是有厘清一些金流的部分。谢谢。谢谢。他当初是提赞成是反对的意见，不是委员。谢谢。有问便当会的事情吗？没有。谢谢。主要是金流还是？没有。分润的事情要不要谈一下？谢谢。就是在已经鼎越飙到那个计划成土地之后。谢谢你啊，不好意思。今天是第一次被找过来吗？谢谢你，不等一下吧，谢谢。台湾的眼睛，民视。